你是不是想知道一台捷豹从这样翻新成这样需要多少钱？这儿64。阿姨，我来拿那个捷豹的钥匙。这是不是真黄金？可能是。是不是这一个？哦，这个好低趴。天给你起得起楼啊！车没电了，这里面被吹了。哦。豹子边也被掰了。这个发动机就不打火了。之前是因为漏水，发动机已经高温了，这个水管的型号都没对。是颗螺丝啊。你问汽油味。现在我们就板车回成都了。这个屏幕还是紫色。2年了，第一次洗。这台来自上海的捷豹，由于发动机损坏无法试车，为了赶进度，只能够一边拆解一边检查了。底盘状况不容乐观，生锈、胶套损坏、漆面老化、失关。上拆车。修复发动机吧。这当年的走出你好像。积碳壶满油耗高。发动机已经全部打散了，主要就是燃烧的问题，气门密封不怎么好。这两个缸的话就比较严重，发动机缸体凭经验来说应该是没啥问题的，但是也要测量这些打的密封胶。抽顺不清晰，倒入一氧化二氢，去污除油剂。
这个就是油环，里面全是积碳。翻新后的零件开始组装。
线束修复，干冰清洗。翻新车壳，油漆，铲除原车内侧，变形修复。全铝车身打磨后真漂亮。准备喷涂。检查喷涂细节。位置正。开始组装。线束必须做好保护，杜绝安全隐患。完美启动。贴回原厂标签。应运示范。空腔自蜡。轮毂定组。恢复原厂底盘数据，调整胎压，测量高度，这样做出来的数据才准确。